常呢，我真的太喜欢做饭，就有很多人问我说，那到底乔英啊，你的饭、你的菜啊、你的食材都去哪里买？平常啊，其实不瞒大家说，都在有冷气房的超级市场。每次买完，每次被妈妈骂说，拜托哎，今天后悔爹菜齐要来的好不？所以今天要带大家来到的是噔噔果贸市场，我们超级有人情味、东西又超好的一个市场。来，今天请出妈妈出场。哦，妈妈在旁边躲太阳。来，妈妈，今天我们要煮的是什么东西？南瓜鸡汤。这道菜是很简单的又好煮，只要姜、葱。还有南瓜，不用鸡肉哦，要啦，还是要鸡肉啦，还忘记讲鸡肉了，差点变成素食料理。好，那我们现在马上进去采买食材了 ，Go！ 那这一家好了。你是看到鸡肉就停下来了，停下来，不然我就两只鸡腿。好，马上好。本来是要煮鸡汤的。鸡水阿麦很清澈。哦。规个用起来好。好。好。那你到底会晓没？跟头家甲你教。没关系，大家互相交流。老板多少？180块。你叫我卖炸鸡呀？你卖炸鸡？你叫我卖炸鸡？我哪卖炸鸡呢？你只要做工好啊，你看，摄影师就几天，好了，你应该有炸鸡吧？行啦，没错没错。我们下一餐要买什么？出去看到什么先买什么，随性路线 ，freestyle。对对对。我们走了一段路了，找不太到南瓜还是那边有那个香瓜啦，我们香瓜可不可以 ？No。还是哈密瓜，我看到了，我有看到了。那个小黄瓜小黄瓜南瓜在这里来，看到了栗子南瓜。你怎么知道是栗子南瓜？对啊，这是栗子南瓜。啊，有没有芋头南瓜？对，有没有普通的南瓜？就是这一块够了，够了。老板，你会不会遇到客人来跟你买菜，一直跟你杀价？不会一直杀啦，他杀一次我就受不了。像你不用讲我就杀了。长太美就对了，对对，自动降价。对对对对对，不要钱。付钱啊，我没带钱呢。不要钱，好，今天我们要的食材全部都采买好了，鸡肉、南瓜、葱、姜、蒜。其实呢，以前不瞒大家说，我妈她第一次来到高雄菜市场的时候，曾经跟我抱怨过：“哦，恁高雄人哪要派啦，忘记计小的讲无你卖呗。”其实不是这样子，我们高雄人妈妈亲身体验，我们高雄人怎么样？陌生就觉得不习惯，习惯了以后就觉得蛮亲切的。亲切啦，重点 keyword 亲切，直接又温暖。所以如果说各位年轻的家庭主妇平常啊，已经不想要在超级市场吹冷气，其实也可以来到我们的果贸市场。感受一下当地的浓浓的人情味哦，拜拜。哦，她是你妈妈？她是我妈妈，看起来像我姐姐。姐姐姐姐，张惠妹的姐妹嘛。对，所以我检讨妈妈太年轻了。你也说我。我这个不难，你觉得这个是什么？一个龙猫里面的小灰尘，是不是？看你一只拿的。对，它是麦克风，没有错。